善喜，你得这样叫一只棕色大熊猫。喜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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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你是在用陕西话叫我？喜子，来了来了。要不是陕西话，我可懒得理你。因为我们就是陕西人嘛，用陕西话叫他，他能听懂。如果用普通话的话，他要是心情好的话，会看一下你。一般情况下他都不理你，你还是用陕西话这样叫他的话，他很听话的。来，学习用陕西话叫起在，起一起，自爱在。起在，起在。